当我抱着别个他的时候，是否我就能够对你笑着挥手？好久不见的朋友，换个角色对你问候。很久很久很久以后，时间会把回忆慢慢偷走，此刻承受的痛会慢慢变得虚构，不过就换了一双执子之手。很久很久很久以后，你我都各有所爱的时候，我们这个伤口好久不见的朋友，如果再见。